欢迎回来继续 focus。 中国大陆今年全年的 GDP 表现，内需经济是关键，而这里面呢，青年失业问题严重，到现在丝毫没有缓解，因此中国盖牌不再公布失业率的数字，而中国大陆毕业生很怕毕业即失业，因此呢，选择考研究所的更多，那么以有学校读就好为优先。那么另外呢，他们也被鼓励干脆自行创业，学校开了创业课程协助融资，那毕业之后呢，可以朝向文创设计，或者直接返乡当直播主来卖家乡的在地农产品，这样子也算是有工作。就在冰天冻地的极冷寒潮中，大陆一年一次的全国硕士研究生招生考试上周六起在各地考点展开，考生们把握进入考场的最后一秒临时抱佛脚，在确认身份并缴出手机等电子用品之后，排队依序通过智慧安检门进入考场。比方说智能手机、智能手表、智能手环等等，这个基于一些通信功能的一些设备是不允许带入考炉的。至于考试前几天才刚遭遇 6.2 强震导致出行困难的甘肃积石山灾区，数十名考生则获当局派专车协助送往考场附近的临时住处免费安置。问了我的一下情况嘛，情况登记一下，然后就把那个消息发给那个县教育了，然后县教育的那个一些工作人员联系我，然后就可以专车接送。为期三天的研究生考试，全中国大陆共有438万人报名参与。值得注意的是呢，考研报名人数在去年达到474万的峰值之后，今年回落到了438万人，较上一年减少了36万人。今年报考研究生的人数不但比去年少，更是2015年起维持长达8年的考研热潮首次出现降温。尤其今年大陆的大学毕业生人数已经达到历史新高的1158万人，明年预计还将继续攀升，迈向1179万人。毕业生的增加理应带动研究所考生增加，但实际情况却是不升反降，更显得这波考研降温不太寻常。据了解，教育硕士是目前研招考试中报考人数较多的专业硕士，2024年报考人数达27.4万，占当年研招考试总报考人数的6.3%。进一步分析报考研究所的领域，过去最热门的化学、管理科学以及工程、电机等领域光环不再，更多的考生把目光锁定在过去竞争比较不激烈，而且毕业后能够与就业连结的教育相关硕士以及非双一流院校的研究所。分析坦言，在当前青年失业情况严峻，官方甚至盖牌不再公布数据的情况下，考生不再一昧追求上名校知名度的专业，反而回归理性，以尽快上岸作为最重要目标。2000年以来，中国研究生报考人数几乎是连年增长，过去8年更是快速暴冲。而考生报名增加率的变化，则是明显与社会情势相结合，包括2008年的全球金融危机、2014年中国 GDP 增长率低于目标值，以及2020年的疫情爆发，都让研究生报考增长率下跌。而今年增长率更是跌到-7.6%，跌幅历来最深。下方小黄车商品多多。为了避免毕业即失业，学生选择继续进修是一种管道，另一条管道则是自行创业。而当前大陆最夯的网购直播，就成为许多年轻人的创业选择。山西省晋中资讯学院为了帮助学生的创业路走得更顺，开设特别计划，让学生在学期间就可以尝试组织团队共同开创直播事业。创业的话是一条新的路。 Starting a business is a new employment avenue. I want to give it a try. I may not succeed, but what I have learned will help my future development. 这个计划包括两个创业团队，学生们尝试透过抖音销售在地的农产品，而校方除了由老师与业界专家共同开设课程之外，也协助学生与当地的新媒体公司展开媒合。至于广州软件学院，同样在校内开设创业相关课程，协助学生毕业后在文创等产业发展。有学生在大3就参加文创 IP 设计的创业之旅。像一些那种对外的宣讲呀，会帮我们组织，然后会提供给我们场地，然后还有一些每年的水电费，这些也会给我们会免费提供的。然后还有讨论呀、会议室呀，还有一些那种融资都会提供给我们帮助的。据了解，该校协助创业的项目至今已经累计超过400个项目，协助的融资也将近2亿元人民币。我们形成了一个叫做学训赛培夫的这么一个体系，就是激发他项目的落地。
当前大陆青年就业情势严峻下，大学毕业后务实地进入非名校在内的各级研究所深究，或是回乡发展设计，亦或农产品直播带货等新事业的开创，成为年轻人逃离失业魔咒的其他选择。 TVBS 新闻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